14-0的时候上来的，球队领先14分，他8局下半上来投，结果呢，他投了1又3/2局，还掉了5分。他最后是1又3/2局被打了4支的安打，2次的保送，结果14-0上来投，他还掉5分。可能专注力跑掉了，想说赢了这么多哈，都尽量往中间投，往中间投反而被打了比较多的安打。当被打安打的时候，想要投开又投保送。14-0那一场比赛，最后被拉米狗9局下得6分了哦。那因为赢得够多了，还是有获胜。因为目前呢，新农牛队哦，虽然在本季整体的对战拉米狗是5胜7败，但已经拿到了4连胜了。洪晨宇这一棒轰得非常的深远，出去了，像是变了心的女朋友回不来了。洪晨宇直棒生涯第一轰，就轰在他土生土长的台中，2分打点的全垒打。哇，拉米狗桃园队很久没有一个分数上取得领先的哦，先得分了2-0，而且是洪晨宇这一支拉米狗桃园队非常寄予厚望的大棒子，等很久了啊，终于出来了啊，也是他应该发挥的时候，那不要被邓志伟给比下去。对。而且洪晨宇啊，这支全垒打之前呢，打得很糟啊，4场比赛，9-0呢，结果打出了职棒生涯的第一轰啊。为什么说他这个土生土长台中人呢？他是例行国小、中山国中、台中高农的。对，国中的时候我带过他，那确实他打击很有天分。哦，洪晨宇跟林成化、跟邓志伟，还有鲶鱼哥林明志，好朋友的。结果这次全垒打打出去以后，整个压力也释放很多了。对，他应该会越打越好。原本就是很有打击天分的选手。哇，这一颗球真的被他轰出去了。